不守信用，你不等我了？是你，检察官先生。亲爱的君马，君马。他们的声音带着岁月的印记呼啸而来。我不敢，说什么我也不接客。如果上帝赋予我财富和美貌，我一定要使你难于离开我，就像现在我难于离开你。他们的声音曾经点亮简陋的银幕，温暖我们无比贫瘠的岁月。把他抓来！我是被警察追捕的人。对，我发誓。那么就见分晓吧。当兵的，你不守信用，你不等我了？我已经等了3天了。2014年1月5日，曾经为叶塞尼亚配音的李子，这个性感迷人、曾经征服无数观众的中国好声音，永远地离开了我们。哦，瞧你呀，你要是这么板着脸去，连怀抱的孩子也要吓跑了。你就是喜欢捉弄人，对不对？我现在要教训教训你。不，放开我！放开！过来，姑娘，放开我！她是风情万种的吉普赛女郎，她是正义的记者，她是倔强的简爱，她是13岁的英俊少年。波特先生，行了，别说了，放开我！他和他们那一代译制片配音演员是无数人的青春记忆。啊，你美极了，我真爱你。你抱着我，忘了他。那天我听说他走了，我当时我懵住了。如今这些美好的声音正在一一与这个世界告别。我就问苏秀什么时候回来，他回答我断了气儿就回来。啊？吓什么啊？断了暖气。我天哪！我天哪！听闻89岁高龄的苏秀最近摔了一跤，上海电影译制厂的老同事们忙去探望。现在他们也难得一聚了。哎呦喂，快！老太先进去，老太先进去。怎么样？你人怎么样啊？我觉得还有点疼，就是坐了站起来。其实李子是我们当中身体最好的。洗冷水澡的主嘛，11月份他都能洗冷水澡了。我们在乡下劳动，中午他那个大喇叭很响，嫌吵得慌，睡不着觉，他就跟猴爬杆似的，就爬到那个电线杆子上去，把大喇叭摘下来，而且还厉害，敢徒手抓蛇，是野小子。这张照片拍摄于1984年。当初的上海电影译制片厂有9员女将，现在又少了李子一人。当年风华正茂的他们，如今都已鬓发苍苍。对。曹雷，这个衣服是谁的？你认识吧？这衣服看着眼熟，是你借给我的。我有这倒是我，是你的衣服，我已经忘了有这么件衣服。当时你那样可怜，还有人借衣服给你穿呢。是啊，我没好看的衣服，我都不知道。这是陈厂长啊，他说不愿意拍照片，难得留下这一张照片，预照。还有就是春节咱们在一起拿着那个饭碗干杯。陈旭一可谓是上海电影译制厂的缔造者和中国电影译制事业的开拓者。于1957年4月1日成立的上海电影译制厂，第一任掌门就是他。50年代初呢，当时进来了一些苏联的和
东欧的一些社会主义阵营的那些电影。当时上海就决定上映，成立一个翻译片组。陈旭一就是我们的老厂长，他就是开山的一个功臣。独裁者自己自由了，可是奴役了人民。让我们为了实现这个诺言而战吧，为了解放这个世界。一无厂房，二无设备，三无经验。刚刚成立的上艺厂寄居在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一角，把一间旧车棚改成放映间，再加上一台30年代的老放映机，一台苏制光学录音机。上艺人在老厂长陈旭一的带领下，开始了漫长而艰苦的创业之路。就是深藏在你心里的邪恶吧。夏天来热得要命，冬天来冷得个要命。冬天我们都拿了热水袋，抱着热水袋进去。那么因为你开了电风扇，它有声音，所以一时录的时候呢，电风扇就要关掉。汗流浃背的，真是。去到外边去运那个冰块，拿个大木盆搁那儿，那冰块融化的时候呢，就可以有点凉气，就是那样。这些男演员就受不了了呀，就穿着个短裤衩，上面赤膊，7、8个人要说话，就有一个话筒竖在那儿。好，这个说完了赶紧让，那个就得往前挤。那个女同志夏天也穿着比如说短袖的衣服，就在他们那个肉身挤挤擦擦的，演员女演员就不干了，你们稍微文明点好不好？为了避免白天外面噪音的干扰，配音演员们常常要等到夜深人静的时候才能开始工作。旁边有一个那个汽车加油站，那加油站呢，经常他会把那些空的汽油桶就咣就扔掉了，扔到那边去了，完他咣一下，咱们这儿就得重来了。我们那个录音棚是一个阳台搭的，一个录音棚，所以它会漏音。因为他们湖南人说录音棚叫漏音棚，我们说太对了，这就是个漏音棚，所以只能半夜里最安静的时候，忽然我们这里大声在那儿喊叫“女王陛下万岁”，哇，那个周围的老百姓都吓死了。文革期间呢。1970年，上海姑娘舒雪芬只有16岁。对于他们这一代人来说，该学习的时候赶上了文革，该读书的时候遭遇思想禁锢，只能靠手抄本儿来填补精神的空虚和对知识的渴求。当时个思想禁锢，就讲没书好看，就讲我书借来呢，就讲得我阿哥咯啥，侪是讨债，阿拉讲讨债个，就讲阿哥看前头4个钟头，我看后头4个钟头，或者再一个。就总归呢，就讲半夜里也看，因为辰光紧嘛，大家要还个。就唐诗3、8首我是抄的，反反复复的，就人家百看不厌的人家。文革时期，老百姓的精神生活是极其枯燥乏味的，用民间的说法就是8亿中国人看8个样板戏。文革年代的一些国产电影和外国译制片，不仅上映少，而且质量差。搿头辰光勿是有一种顺口溜啦，讲朝鲜电影的哭哭笑笑，越南电影的飞机大炮，罗马尼亚是搂搂抱抱。中国电影呢，基本上当时辰光就认为是新闻简报，没啥内容的。在那个特殊的10年中，陈旭一带领着他20多个人的上艺厂团队，几乎每天都在暗无天日的录音棚里勤勤恳恳地耕耘着。有时候紧急任务来了，还要夜以继日地赶配音。可是当时他们的配音作品并没有和老百姓见面，都去哪儿了呢？外边在搞文化大革命，这些都是封自修的东西在批判。哦，你们倒跑得来要把它要来配音，这不能让老百姓知道的呀。专门为这个领导和为这个内部从事这个行业的人服务的，应该说艺术圈或者文艺战线这些人服务的，做一些内参片，给领导看。
外边观众都看不着的，那是内部片。当时上一场翻译制作的大都是世界名著、经典电影，比如《魂断蓝桥》《音乐之声》《巴黎圣母院》等等。浪漫是不是？你要爱我，那最美的女人在你眼里呢？很丑。著名配音艺术家乔真记得，1970年那会儿，他被下放到农村劳动。有一天，他就领到了一个很保密的任务。驱邪。突然有一次，那个领导我们这个运输队的那个工宣队的一个负责人，就说：“哎，乔真，你过来一下，跟你说一件，其实应该说是很保密的事情。你要让你接受一个非常重要的、很光荣的、严谨的一个任务，就是请你到翻译片场去参加他们的一批译制片的任务。”当时来这片子是绝对保密的，就是说只有你参加这部片子配音的人，才能够知道这是什么片子，而且你出去都不许跟别人说的。在经历了整整10年的文化荒漠之后，中国人对文化娱乐的需求已经到了如饥似渴的状态。文革结束以后，这些内参片陆续公映，看外国译制片成为了老百姓最重要的文娱活动。禁锢了10年以后，人们在这方面的饥渴已经到了疯狂的程度。有一个电影说半夜里放，3点钟放，这个门口已经挤满人了，就等着要看那个电影。就说我觉得是一种文化饥渴症。舒雪芬就是从那时起疯狂地迷恋上了译制片，看电影对她来说是一种精神上的饕餮盛宴。《王子复仇记》我记得我是看了7遍，《阴夜之声》我罗马假日我恐怕少有12遍。不向人借钱，也不借给人钱，借出去往往是人财两失，借进来会叫你忘了勤俭。就反复的去看，这个就叫超浪漫。有辰光前脚电影院里出来，后脚就电影院里又去买张票子，买个明朝的或者又看好又买好了。但是那部电影里面那个啊朋友再见，啊朋友再见，哦，大家都会唱。Da partigiano, oh bella ciao, bella ciao, bella cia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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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 se io muoio da partigiano。刚文革以后，我到那个经过武汉，他们武汉的人跟我说：“哎，我们现在大家都愿意去看那个瓦尔特为三了热窝，因为他们那有面窝嘛，所以他们说瓦尔特吃3面窝。”那些年，电影院门口的霓虹灯常常高悬着“满座”2个大字。那些年，电影看了一半，银幕上常常会出现“跑片未到，请等候”的公示，因为在同一时期，很多电影院都在播放同一部热门电影，跑片员正驮着电影拷贝，在上海的马路上一路狂奔。我一天最结棍辰光，我看了4场电影，而且不是一只电影院，我就人家赶场子就赶从虹口区赶到徐汇区，徐汇区赶到后头就第4场电影辰光，我已经觉得精疲力尽了。一个卖花姑娘居然能够在有的城市里面放映的时候，那个电影院挤，最后挤死人的事情，都坐在窗台上把玻璃窗全给挤破了，这种情况，疯了。这种疯狂，这也是我觉得世界电影史上很少有的。那时候青年男女谈恋爱去的最多的地方，非电影院莫属。如果谁能搞到2张热门外国译制片的电影票，旁人时常会流露出羡慕嫉妒的眼光。在上海，所有人都知道上海电影市场，人家为了看上一场配音的这些电影，能到我们那个永嘉路能看一场电影，就我们永嘉路的那个电影票，就是送给谁都能办很多问题。就比如说我们的集体户口，那个当时很难办的上海户口，清晰的，那我们给这个警署送点电影票，人家很帮忙，就能拿到这儿来看这种电影，觉得很神圣一件事情。我
玛格丽特夫人，我不能跟他结婚。是不是你有了别人？是的，是的，妈了。上海电影译制厂占据了中国电影译制片生产制作的半壁江山。是您吗，杰克尔大夫？由于文革时期内参片的这样一条渠道，上海电影译制厂的配音演员们依然可以默默地专注于译制片的创作。我杀死了他，还差点杀了你。哦，别！他们的队伍没有散掉，他们的业务没有荒废。等到改革开放了，他们既充满激情，又富有才华，开启了中国电影译制片的黄金年代。我觉得我们这一代是幸运的，能够被你们承认，被你们喜爱，我们是很幸运的。我们赶上了改革开放，那么在这个之前呢，打下基础。改革开放一开始让老百姓看的时候，马上就是一批非常成熟、非常优秀的这批配音演员上来，所以带动了整个中国的这个引进片的整个一个市场，那真是座无虚席，场场爆满。如今，在很多人的记忆中，中国改革开放的第一扇窗是在银幕上打开的，中国改革开放的第一席风是从电影院里扑面而来的。他这是可以说是第一扇通过形象打开的一扇窗口，能够从这个窗口里，虽然窗口开的还不是很大，那个只是一点点打开，但是从这个窗口里，大家都挤在那儿，看到了外面的世界。1979年，改革开放的第2年，一部法国电影《佐罗》的上映，让所有的中国人又一次疯狂。抓住他！那一年的中国观众记住了2个男人。被称为法国第一美男的佐罗的扮演者阿兰·德龙，以及为佐罗配音的拥有着王子般华丽嗓音的童自荣。女士们、先生们，我是为那些受到横征暴敛的被害者的募捐的，正好赶上赎罪节，我相信你们会慷慨解囊的。瞧。他又来了，女士们、先生们，我是为那些受到横征暴敛的被害者来募捐的。摘下珠宝，把它交给我。阿兰·德龙所扮演的那个替天行道、劫富济贫的黑衣侠客佐罗，成为无数中国青少年膜拜的英雄。而童自荣那帅气的、极富贵族气息的声音，也成为几代人挥之不去的集体记忆。你喜欢我这样，对吗？那好，我就站着不动。当年只有20出头的刘家珍，就对这个声音痴迷不已。那真是太着迷了。比方讲，佐罗的那个，当我在你的军服上滑腻了，我就掏你的心。等我在军服上滑腻了，我就掏你的心。有很多观众碰到我，哎，这个刘老师，你的声音很像那个童自荣老师。你跟他熟吗？哦，怎么样？哎呀，我说我们是干的一样的工作，但是他是上海电影译制厂的配音演员，我是上海电视台的译制部的配音演员。可以说，那些前辈老师们对我个人的这个成长，有着极其重要的意义。这个戏他没参加，这个戏他在录那个《寻龙记》呢，《寻龙记》的，这是我们的最年轻的哈利波特。哈利波特也是童老师的这个声线的，我们认为是接班人，现在接上没有呢？争取努力，继续努力。是我们童老师退休多年了，当童自荣再次走进录音棚，看到这个木质扶手的配音道具，倍感亲切。这个可是我们厂的传家宝啊！这个多少个电影啊，多少个译制片呢？
这里有多少艺术家的汗水都浸透在这个木头的里边啊，董老师。差不多50年代50年代建厂到现在，哎，那录音他会把它摆好，像被告一样的站在这个边呢，跟话筒保持一定的距离。电影博物馆要拿走的时候啊，我都没让他拿，为什么呢？哎，不要，年轻演员一定要感觉到，我们最之外有一些历史、一些传承的东西，让他从这东西能感觉到。对我们来说，这就是个童自荣认为，配音不仅是嘴上的功夫，也是全身的体验。电影《左楼》当中，阿兰·德龙身兼总督和侠客的双重身份，童自荣则是靠在录音棚里不断的换鞋来走进这两个不同的角色。你走，修道士，让孩子们留下。配侠客，那么我会穿一双很重的皮鞋、皮靴啊什么的，我就能获得一种讲话，有分量啊，有威慑力啊。这个留你一条狗命，中士。那是左楼的记号。配那个假总督了，这是一个懦弱无能的，甚至有点娘娘腔的这样一个角色，那我就换一双拖鞋。这是我准备进修道院穿的衣服啊！去那儿穿这个太好了，喜洋洋的，美滋滋的。宁可进修道院，也不再嫁人了。1989年，阿兰·德龙来到上海参观上艺厂，见到了自己在中国的代言人。我首先要在这儿感谢那位帮我在这儿把我变成中国人的那位先生。很荣幸。Merci infiniment，谢谢。非常感谢你。我希望以后更多的看到阿兰·德龙先生主演的片子。其实，阿兰·德龙的嗓音是粗犷低沉的，是童自荣让银幕上的他说上了一口精致飘逸的中国话，也使得他红遍中国，一下子拥有了几亿观众。3部片子嘛都是我配的了，但是我自己感到很不足的，请阿兰·德龙先生给我提提。他说没什么好多提的，他感觉到这我们的配音是非常出色的。假如是不是的话，假如不好的话，我会讲的。我这个人。影厂里的很多同志都在议论，就说阿兰·德龙先生。几十年过去了，这些看电影的往事成了几代人的集体记忆，而被观众所喜爱的一些老配音演员们，那些中国好声音，也陆续离开了我们。是你，检察官先生。亲爱的娟妈，娟妈，你气色不太好啊。喝醉了。在床上淋漓的臭汗里过日子，整个糜烂了。这是别人的节日，不是我的。把他抓来！我是被警察追捕的人。马略斯先生，你可真漂亮啊！我宁可要所谓共和的谬论，也要一点共和的自由。可我就是不要克拉苏所主张的独裁和绝对的不自由。时光荏苒，作古的配音大师们带走了一个时代，一个曾经无比辉煌的时代。但是他们带不走的是我们的记忆。我不管在哪儿总是在最困苦的年代里，他们的声音曾点亮简陋的银幕，温暖我们无比贫瘠的岁月。他们有人类最古老也是最富有感染力的语言艺术，浇灌了一代人枯竭的心灵。好吧，那么就见分晓吧。那么就见分晓吧。当兵的，你
不守信用，你不等我了？我已经等了3天了。2014年1月5日，曾经为叶塞尼亚配音的李子，这个性感迷人、曾经征服无数观众的中国好声音，永远地离开了我们。瞧你呀，你要是这么板着脸去，连怀抱的孩子也要吓跑了。你就是喜欢捉弄人，对不对？我现在要教训教训你。不，嗯，放开我！放开！过来，姑娘，放开我！过来。她是风情万种的吉普赛女郎，她是正义的记者，她是倔强的简爱，她是13岁的英俊少年。波特先生，行了，别说了，放开我！跳而来。我不敢，说什么我也不接客。如果上帝赋予我财富和美貌，我一定要使你难于离开我，就像现在我难于离开你。他们的声音曾经点亮简陋的银幕，温暖我们无比贫瘠的岁月。把他抓来！我是被警察追捕的人。对。你不守信用，你不等我了？是你，检察官先生。亲爱的君马，君马。他们的声音带着岁月的印记呼啸。他和他们那一代译制片配音演员是无数人的青春记忆。感到幸福。啊，你美极了，我真爱你。你抱着我，忘了他。那天我听说他走了，我当时我懵住了。如今，这些美好的声音正在一一与这个世界